大家好，欢迎回到 Just You 的频道。经常会有小伙伴问，大光笔的照片怎么拍，后期又该怎么处理？因为在黄金时刻或者是日落的前后，场景的明暗反差较大，经常不是亮度过爆，就是暗部死黑，不好看也没有细节。所以今天我们就快速的讲一讲大光笔的前期拍摄和后期调整的重点，希望能帮助大家解决以上的困扰。好，现在大家看到在前期的拍摄上，对于相同的场景一共有两张曝光不同的拍摄，第一张是对前景进行了曝光，第二张是对天空进行了曝光，从而重点保留了天空的细节。它们的 ISO 光圈大小都是一样的，只有快门的速度不一样。这样拍摄的好处是最后的两张照片都有相同的焦点。当然大家在拍摄时一定要保证两张照片的构图一致，也就是说三脚架是必不可少的。为了解决大光笔的问题，有些摄影师会使用滤镜，比如 GND 渐变镜或者 RGD 反向渐变镜来改善前期的拍摄，它们在一定程度上可以减小光笔，后期处理时的难度也可以降低很多。但是它的弊端是在很多情况下，比如山峰和高楼过高，不是呈水平分割的场景，使用渐变滤镜还是会影响到前景的曝光，亮部和暗部的过渡也非常的不自然。所以我觉得最有效的方法是对场景进行不同的曝光，然后在后期中来做调整，从而达到最好的效果。好，我们回到 Photoshop 里来，我们同时选择两张照片，先做初步的调整，从白平衡开始，然后是清晰度，最后增加自然饱和度和饱和度。好，我们现在看到两张照片都做了相同的设置，现在我们单独选择一张，调整的目的是把前景的亮度和细节重新展现出来。在完成之后，我们就回到第二张，稍稍增加它的曝光，然后减少黑色。这次调整的目的是为了加强天空的亮度和细节。好，完成后我们就可以到 Photoshop 里再进行合成。好，首先我们给天空做选区，点击快速选择工具，在边缘的选择上大家可以做的细致一些，多检查一下。在选区没有问题之后，点击选择保存选区，改一个名字方便之后区分。好，现在我们做第二个选区，选择前景上的枯木，好，选区做好后再到选择，然后保存选区，再给一个名称，天空和枯木的选区都做好了。如果现在我要使用天空的选区，只需要到选择再入选区就可以随时调出来使用。现在如果我们要选择天空以外的前景，那么只需要勾选反向就行了。好，现在整个选区就是前景的部分，现在我们再到选择再入选区，选择枯木，然后点选从选区中减去，这样我们就得到了一个没有枯木的前景。最后再保存这个选区。好，现在我们到对天空进行曝光的照片，把它拖到第一张的上方，先给它增加一个蒙版，然后到选择再入选区，选择天空，点击反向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用油漆桶或者画笔选择黑色遮住过暗的前景，让下方图层的前景显现出来。现在我们看到合成的效果还不是很自然，因为天空比前景暗了一些，所以再重新载入天空的选区，选择画笔降低透明度到 10% 左右，用黑色在蒙版上涂抹，让下一层较亮的天空可以稍稍显现出来。取消选择，
好，现在的效果还可以。大家看到，如果我放大照片，就可以看到选区的边缘有杂色。所以在这个时候，我们先盖印这两个图层，然后再载入天空的选区，然后选择仿制图章工具，按住 Option 或者 Control 吸取旁边的像素，然后把蓝色的边缘覆盖掉。这一步有一点慢，所以需要大家耐心的去处理这些细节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修改前和修改后的对比。好，在合成做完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复制图层，然后进一步的做曝光和调色了。比如我们可以新建一个曲线调整层，整体提亮，然后反选蒙版遮住提亮后的效果，然后使用画笔降低透明度，选择白色画出前景中的受光面，有明有暗，画面才会更加生动，才不会灰蒙蒙的。好，最后再载入枯木的选区，和刚刚一样，用白色的画笔在蒙版上涂抹，画出受光面。最后在有积雪的地方，反光也可以再强一些。好，后面我们还可以再进一步细致的做光影和色彩的调整，不过前期拍摄和后期的调整重点就是以上的内容了。希望今天简短的视频能够给大家带来新的收获，我们下一期见。